转载请注明解螺旋临床医生科研成长平台，哪个国家的科研投入比重最高，论文影响力最大？答案可能和你预想的并不一样。在东亚和东南亚，一些科学强国正在大力投资科研。中国大陆和日本作为经济强国，拥有庞大的科研队伍，备受关注。而韩国、中国台湾、新加坡和中国香港已建立了各自强大的科研体系。同时，马来西亚也正迎头赶上。科研投入虽然科研投入的基线不同，但中国大陆、韩国、中国台湾、马来西亚等地区的研发投入都在快速增长。尤其是韩国，在过去20年里，科研经费从国内生产总值 GDP 的2%上升到了4%，相当于翻倍。韩国将高达4.24%的 GDP 投入到科学研究和技术上，与以色列并驾齐驱，令欧美大部分地区尴尬。中国大陆的投入百分比虽然不高，但 GDP 全球第2，总额还是很高的，目前仍在高速增长。中国台湾也投入了高额的科研经费，2016年在研发领域的经济比重超过了科技巨头日本。新加坡在2008年之前一直在上升，当年突然大幅下跌，难道和经济危机有关，又或是其他原因？中国香港的投入在过去10年一直比较平稳，没有较大波动。图片来源 Nature 官网。商业资助与政府投入。中国大陆、日本、中国台湾、韩国更多的依赖于商业资助，其中中国大陆、日本、中国台湾基础研究的投入比例相对较低，只有5%到10%左右。而在新加坡、马来西亚和中国香港，商业资助则只占50%左右，对基础研究的投入比例也比较高，均达到15%以上，与英美更相像。图片来源 Nature 官网。科研人员数量。从各国家或地区的科研总人数上来看，中国大陆、日本和韩国遥遥领先，分别有160万、70万、35万左右。但从人口密度上来讲，则是韩国7亿1千，新加坡6.7亿千，中国台湾6.3亿千，日本5.3亿千领先，甚至超过美国的4%，也就是每1000个人中会有4个人从事科研工作。中国大陆目前只有1/1000。图片来源 Nature 官网。女研究者百分比不仅是亚洲，全世界的女研究者比例都不高，尤其是东亚地区。不知为什么，中国大陆没有被纳入该项统计，可能是统计工作量较大的原因。在纳入的国家或地区中，日本最低，明显低于其他，可能和其社会因素有关。新加坡、中国台湾、韩国也不高，主要徘徊在20%到30%，唯独马来西亚做得比较好，政府部门和高等教育的女性研究人员均达到了50%及以上。图片来源 Nature 官网。论文数量。看完了科研投入、科研人员的数量及构成比之后，是时候看看科研产出了，比如论文发表的情况。依据2017年艾茨维尔的 Scopus 数据库的统计，中国大陆发表论文高达44000篇，日本超过89000篇，韩国有65000篇左右。进一步看韩国、中国台湾、马来西亚、新加坡、中国香港5个地区，在1996年到2016年的论文发表情况，韩国在世界范围的论文发表占比最高，增长速度也最快，这和其高额的科研投入密不可分。马来西亚也比较快，可能和其更开放的科研政策有关。中国香港和新加坡的论文数量占比全球范围变化并不大。中国台湾在2010年之后则处于不断下滑状态。图片来源 Nature 官网。论文引用。在论文引用带来的影响力具体算法不详方面，对比了2007年和2017年的变化。从2007年到现在，新加坡一直遥遥领先世界平均水平，中国香港其次，这与其非常高的国际合作率密不可分，超越英美国家。美国则处于下滑状态。中国台湾不仅是论文数量下降，影响力同样下降，而科研投入和论文产出大涨的韩国，论文影响因子居然有轻微的下滑，难道是因为棒子们灌水巨多？10年间，中国大陆的跃升幅度就比较高了，从落后到领先世界平均水平。虽然近年来灌水论文大增，
但在中国政府最新出台的打击学术不端政策引导下，想必会有所改善，未来会持续走高。图片来源 Nature 官网。最后 Nature 还统计了韩国、中国香港、新加坡、中国台湾、马来西亚等几个较小国家或地区的论文影响力较高的大学单位，比如香港科技大学、新加坡国家科技局、香港中文大学等。图片来源 Nature 官网参考文件 https://www.nature.com articles D4156-018-0505-2